小腰花、黄豆焖鸡脚，他们这的菜全是下饭菜。Hello， 这里是徐公子，今天来青岛看小米 Ultra 了，这真的太帅了！我在这看了半天，直接是看着走不动道。那么车也看了，接下来咱们去吃饭，走着。你好，3位，我点了一个套餐，再来一个鸡爪焖黄豆、蹄花汤、花椒烧脆。好的，谢谢。我本来是想在青岛吃达美乐来，后来一想，来一趟只吃达美乐好像是有点亏。正好我一个好朋友昨天刚吃了这儿，让我来尝一尝。米饭是自助的，先去拿一份看看怎么样。光看这个色泽还是挺不错的。电饭煲不错，米一般，颗粒不分明，软趴趴的。9秒腰花，尝一下怎么样？这个腰花非常嫩，嫩的都已经没再有嚼劲了，酱香口非常的重，小米辣，青红美人椒的这个辣非常的刺鼻，这个下饭倒是还不错的。因为我这个重口，我觉得还是挺好的。它这个是个川菜，但是吃起来有种跟香菜结合起来那种辣。蟹黄土豆丝儿，颜色倒是金黄色的。这个好吃，土豆丝儿有脆劲儿，你一入口先能感受到甜味儿、咸蛋黄的味道。蟹黄的话，基本是可能感觉不大到的。把这个腰花往米饭上盖盖。这个真的是下饭的好手。太辣了，喝个饮料缓解一下。这是我刚在抖音商城秒杀频道买的可乐，气泡充足，畅享美味，6瓶不到9块9。我还买了很多小饮料，好喝又便宜。现在点商城进入秒杀频道或者点评论区就能买。还有超多优惠券，抢到就赚到，就在评论区。先到先得，黄豆焖鸡脚，这个鸡脚看着煮的相当的软烂。这个鸡脚软烂到什么程度？骨头一咬都能咬动。浓烈的酱香带一点辣，这个好吃。蹄花汤把它泡进这个蘸水里边，尝一尝这个蹄花怎么样？它把蹄花都切成小块了，吃起来没有那么过瘾，蘸水红油出苦的，比较解腻，而且还不辣。但是这个蹄花呢，就是还没有到那么的软烂，就稍微的还差那么一点。最后一个菜油爆双脆，酱香辣口，鸡胗给揪的，口感口味都很不错。他们这的菜全是下饭菜。给它盖上。吃完了，套餐加单点花了有260吧。他们这所有菜基本都是一个很重的口，如果你不是口重的话，慎入；如果您是口重的话，那可以来尝一尝，真的还挺不错的。基本就是爆辣、酱香、红油，还是比较过瘾的。怪不得我朋友推荐我来呢，因为我是一个重口。